开心，是吗？对咯。哇，老师，对啦。哇，真的是吗？哎，太热了啊！你看起来脸色不好呢。是哦。哎，很不舒服啊，现在头很痛啊，很辛苦。听你这样讲，很像那种湿热的症状哦。是哦。你可以试试看天然小岩茶哎。天然小岩茶？什么茶来的？它是好像感冒茶啊，有点像是好像是咳嗽药水这样的，可是它是没有化学成分，没有任何化学成分，然后它是由天然的食材做成的。你试试看，不是我就是平常啊有什么有点不舒服，我就会好。我这样子。这个就是金节麦芽饮，它就是它的功效就是帮助我们补我们的肺气，提高我们的肺气，然后它还可以帮助我们避免湿热，然后这个老醋呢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食品，然后它就是有那种杀菌的功效，杀菌的话它就可以避免我们的肺部感染，然后还可以帮助我们提高我们的免疫，我们就可以更快的复原，所以呢这两个加起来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的天然小岩茶。哇，来我们来试试看。好啊好啊，来这里拿。这好处哦，我们是使用1饭匙。好香。这个香味。你2份匙，你2份匙 OK。哇，好香啊！跟住對，只不過還未成功。這個工作效率都差了。水，我們是200 ml 的熱水，大概50個杯子。好，可是你是比較多，水就會裝滿它。這個就是你的天然小岩茶。哦，謝謝你。好，我現在放進口了。哇，晚上是的，好舒服。是我们很顺，是不是感觉？滑过来了，哇，感觉舒服多了。太好了，这个可以帮到你。哦，是，谢谢你。